是香菜。之前有人问我说，如果发现家里的猫咪身上有跳蚤的话，该怎么办呢？今天这支影片就是要来跟大家分享如何对付家里的跳蚤。猫咪要是感染了跳蚤，可能会有瘙痒、脱毛、出现红疹，甚至是过敏性皮肤炎。那也有可能会感染寄生虫，所以如果你家的猫咪经常在瘙痒的话，就要注意一下咯。另外，因为猫咪的体温比较高，所以跳蚤会优先往猫咪的身上跑。如果连你也被叮了，你家的跳蚤数量可能已经多到满出来咯。那也有些人问说，如果我家的猫一天到晚宅在家不出门，也会有跳蚤的问题吗？其实很多跳蚤是我们人类从外面带回来的，所以就算猫咪不出门，也要重视这个问题哦。平常可以用藻梳帮猫咪梳理猫毛，如果发现黑色一点一点的，碰到水会呈现血红色，那就有可能是跳蚤的排泄物。那如果找到跳蚤的话，千万不要直接捏死，不然它体内的寄生虫卵可能会飞出来，反而被猫咪舔入。可以把跳蚤泡进装有清洁剂的水里杀死。要清除猫咪身上的跳蚤，除了可以带猫咪去洗澡之外，还可以定期帮猫咪点除藻滴剂。那我们就顺便来示范一下除藻滴剂要怎么使用吧。首先，你要抓到一只猫，并且把它安抚好。接着拿出你的除藻滴剂，猫咪逃跑了，抓回来。滴剂要滴在猫咪自己舔不到的部位，像是脖子后面，拨开它的毛，直到露出它的皮肤。再来把除藻滴剂涂在它的皮肤上。除藻滴剂可以杀死跳到猫咪身上的跳蚤，建议1个月可以点一次。最后等它干就好咯。如果发现一只跳蚤，你家的环境里可能就有无数的跳蚤成虫，还有卵。等猫咪药效过了，又有可能会重新感染，所以平常就要注意环境的清洁，床单、棉被、枕套、宠物床等等可以定期清洗。我看网络上还有人说可以拿去用热风烘干，那最有效的方式是用吸尘器去清理环境。希望这支影片有帮助到你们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